18到23款保时捷凯宴哦，油箱异响，现在有办法处理了哦。我们来听一下哦，100多万的车子开出拖拉机的那种感觉，谁能受得了哦？来听一下哦，就在我的脚底下哦，我说拖拉机的声音应该没有夸张嘛。保时捷在24款的车上啊，偷偷摸摸的加了一个这个东西哦，解决了这个问题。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安装细节哦。来看一下、哦，安装的位置是在这个位置哈、哦，只要把这个螺丝撤起来啊，替换一个这种的螺丝上去啊，把这个缓冲器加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。千万不要去打孔，不要去破坏哈、哦，只要把这一段管替换上去这个东西，那么问题就完美解决了。就是这个小的替换成这个大的、哦。前后不到10分钟解决问题了哈。如果还在保修期的话，是可以申请更换油箱哦。他没办法像我这样子给你换一个缓冲器。那么过了保的，赶快过来找我，很简单。